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个使用 AI 制作音乐的工具 Suno。 在进入网页后，点击右上角的登录键，并且用自己的 Google 或者是信箱注册一个免费账号。注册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只要点击左边的 Create 就可以开始建立我们的歌曲。在创作歌曲部分，我们免费用户每天可以获得50点的点数，创作一首歌会消耗5点，也就是我们每天可以创造10首歌曲。那要创造音乐也非常简单，只要在上方的输入栏输入我们音乐的主题和曲风，接着点击下方的 Create， 我们就可以开始生成我们的音乐了。那生成的结果会在右边显示，一次生成会有2首歌。接着可以看到下方有一个选项，如果我们把这个选项打开，那我们的歌曲就会变成纯音乐的演奏。音乐生成完毕后，我们可以点击它来播放、聆听我们所生成的歌曲。那接着我们就来听听看这次范例输出的结果。月光映在孔春台，你的笑也难以。像丰富过无痕迹，会曾听你说出爱，我却早已无法释怀，深陷你留下的苍白，不敢问，却无法离开。众多感慨，沉默像是你的担载，我用时间堆念期待，却换来冷风吹胸怀。未曾听在空窗台，你的笑热难以白，话语温柔却疏离，像风疏过无痕迹，未曾听你说出爱，我却早已无法释怀，深陷却
种遗憾，才不会在这感情里徘徊，埋葬自己在孤独的海。未曾听如何生成的结果听起来是不是还蛮厉害的？那如果我们想要对歌曲自己填词的话，我们可以点击上方右边的自定模式，把我们自己写好的歌词或者用 GPT 生成好的歌词贴上。那下方的曲风也可以依照我们个人想要的曲风来去做输入。那输入完成之后呢，一样点击 Create， AI 就会依据我们的设定开始生成我们的歌曲。那在生成完毕后，我们要来听听看生成的结果。你是晴空里凸起来的乱流，我以为的安稳一秒就颠倒，笑容还在嘴角，泪已经决堤而逃，我在你风刀里无处可逃。那天阳光洒进我们的晚餐、啊、你轻声说未来像是在说谎、啊、后来日子近了没人再说话，只剩下我对着影子讲话。是不是谁先爱的深就输晴空？这场爱是命运的考验，那我承认我没能及格。是不是谁先来
你是晴空里突如其来的乱流，我以为的永恒一瞬就坠落，回忆像碎玻璃闪着痛的轮廓，你走后我学会怎么坠落，我还站在那场暴风的中心，回不去也飞不出你给的风景，如果这场爱是命运的考验，那我承认我没能及格，以上就是关于使用 Suno AI 作曲的教学影片，相关连结我都会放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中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